这是刮刀，它是一支钨钢万用刮刀。这是一颗螺锡石，这是在二水捡的这颗螺锡石，石质还可以，很软，而且会透光。好，我先把底部磨平。好，你不用，我把底部磨平之后当底，然后上面刮一圈之后呢，就可以开始来刮了。你看，就是这么的简单。然后你把我拉近一点，我们来听听看刮的声音，非常的疗愈的一种白色的粉。你可以 take 近一点，可以看到白色的粉。对，这样刮一下就很多了。可是刮一下，虽然很多的白色的这种石粉，但是呢，它减少的速度并不是很快。好，慢慢来。就可以刮很久，再刮整个礼拜、整个月，终于可以把它刮平。所以一定要用电动工具比较快。这个比较宽的，好，那还有，如果是像这么小的砚，我们可以用比较小的就可以了。好，两个差多少嘞？这样子比较一下就知道了。好，所以你也可以用这种比较小的，这样也可以。好，等你刮的比较差不多的时候，那就换大的，这样拉。如果再可以拿近一点，这样比较好出力，这样子的力道比较好。这样子的力的话，就是比较用力一点点，哈，这样子如果这样就比较不好用，就这样子拿就可以了，哈，这样子。你看这样子就一堆粉末出来了。好，那你们在刮这个的时候，尽量不要有电风扇，不然这个灰会飞来飞去，到时候会吸到肺里面就出不来了，会有那种细肺病这样子之类的东西。好啦，这个就是我们今天刮出来的粉，白色的，然后刮一刮，它就平了。好，不用担心，它真的是很软。不只可以往前，还可以往后拉，再往前，再往后，再往前，再往后。你看这里还是有，所以你要这样子也可以，或者是来回也都可以。好，都会有。好，就是看个人喜好。有时候你都往这边往前推，推完以后再换个边，再往后推，这样也可以。这种声音非常的疗愈。好啦，不建议这样做，因为这样会费时又费工啊。对，但你刚才用机器把它铲平之后，再把它弄平也可以，或者是你用机器再把它弄平就可以了。好，不用这么辛苦。好，还要用这个，还用这种刮刀，这个是这个切头而已用的哈，就是好玩而已。好，那这五金行都可以买得到，好，五金行买得到，好，这不会刮手，好，还好，好吧，今天就拍到这边，我是石头老师荣哥艾伯特，下回见喽，订阅哦，按赞哦，开启小铃铛哦，分享哦，拜。